我是香港會計師，在業務發展上我是挺進取的，我要維持我服務的靈活性和質素，我是以獨資方式經營，但是單打獨鬥要快速擴展業務是很困難的。三年前我認識到 BNI 這個商業機構，很認同它 referral marketing 這個模式，於是加入了。後來我還邀請了 Rocky 和 Alan 一起加入。我是中國商務顧問，在中國有強大的專業合作夥伴，可以成立各類型的中國公司，並提供中國的法律支援。不過我沒有好好發揮他們的作用，有點可惜。加入 BNI 之後，我的香港的業務和內地的業務都有快速的增長。我是香港執業律師，也都擁有金融學歷背景，我的專長是商業法律服務。香港同行競爭劇烈，加入 BNI 是一個突破。在 BNI 每星期接觸，增加了大家的信任度。我們有相同客戶群，一起為客戶提供全面和整體的服務，有增值的作用。於是我們成立了商業中港通，在深圳成立了辦公室。商業中港通的目標是引領香港的客戶進入中國市場，同時將內地的業務和資金引進來香港。我都覺得機會很多，例如其中我們有一項新的服務，就是為國內的客戶來到香港成立家族信託基金，反應很好。這個只是開始，日後和 BNI 的會友有更多合作，還有很大很大的發展空間。中港商業直通車正式開通。